打开美国国务院网站地图，虽然中国跟台湾分别标注一边 China 一边 Taiwan， 但两边都是淡黄色，视觉容易混淆。未来渴望获得改善，因为美国总统拜登签署2022财政年度支出法案，其中国务院拨款部分跟台湾最相关条文明定，禁止美国行政部门制作、采购或展示任何不正确标示台湾领土、社经体系与台湾当局所管理岛屿的地图。过去其实有看过类似的案子，有这个联邦政府的单位，其实还有其他美国政府的一些所属机构，甚至研究机构等等，对于说整体的一个立场或者一个地图正确的一个标识比较不熟悉。这一次就是美国国会做一个通盘的整理，定位说他们的地图必须反映到美国的一个官方立场，也不能把台湾跟中国误放在一起。We can at least require honest maps that stop perpetuating the one China lie. 其实条文最初版本明确禁止地图上把台湾划成中国的一部分，而通过这份有台条文维修版，去年7月由共和党籍众议员蒂芬妮等人提出。毕竟过去确实有先例，不少地图直接把台湾和中国划在一起。立法院长游锡堃发文强调，台湾从来不是中国的一部分，更向美国参众两院致谢。所以地图的颜色这上面来讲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作为。那用那个联邦的这个法案通过的方式，基本上也是代表就是美国国会啊，他对这样的一个就是对于台湾不属于中国这样的表示一个决心。学者分析，美方明定制作诚实地图，也代表开始检讨一中政策不合时宜之处。有台条文的通过，也被视为再次以实际行动力挺台湾。参选陈记者朱军台北报道。